亲朋好友过生日的时候，千万别再干巴巴的说一句祝你生日快乐，天天开心，然后就结束了。话呢虽然没什么大毛病，但是你明明可以有更好的选择，干嘛还用那些低级又老套的祝福语呢？今天分享大家五句高级走心又不俗套的生日祝福，针对男女老少不同的人群，保证分分钟说到对方的心坎里。第一，家里老人过生日，你可以说祝您生活之树常绿，生命之水长流，寿比南山不老松，福如东海水长流，祝老寿星增福增寿增富贵，天光天彩天吉祥。第二，如果是领导过生日的话，你就可以说老总祝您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，周周中彩票，天天好运到，万般皆如意，万事皆顺心。第三，如果是伴侣过生日，你可以说此生不负相遇，未来继续同行，欢喜是你，喜欢是你，祝你有生之日天天快乐。第四，孩子过生日，你可以这样说，生你是我所意，养你是我所责，宝贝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看着你慢慢的长大，妈妈心里感慨万分，庆幸你的一路成长我不曾缺席，妈妈祝福你一生健康平安喜乐。第五，如果是好朋友过生日，那么你可以说初识你名，久居我心，人间有趣因为有你，祝你快乐不止生日，亲爱的生日快乐。